二月二十四号，记者从2020北京高招直播咨询节目获悉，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，原定于2月25号举行的北京市高三年级统考将推迟至3月3号举行。考试采用居家考试方式。针对新的考试安排，中国教育科学研究院研究员楚朝辉认为，相较现场考试，居家考试的考场和答题方式发生了变化，需要考生主动适应。考试的场景变了，过去都在教室里考试，现在呢是在居家、在家里这样一个场景考试。第二个差别呢，就是我所使用的技术手段，过去呢直接在纸质的试卷上答卷，现在可能要通过在线的、通过网上来进行答题。针对这样一个变化呢，我认为家庭呢必须要做好充分的准备，特别是一些考试必须用品。考试周边的环境的安静，如果是操作熟练呢，网上答题可能还要快一点。对于考生来说呢，要熟悉这样一种新的技术，使用熟练了，那就不会影响你的考试成绩。楚朝辉表示，2020年北京市高考内容变化较多，考生需要提前适应。此次统考旨在帮助考生熟悉考试流程和试卷结构，以便进行自我调整。考生要以平常心对待，不必过分焦虑。事实上，它跟过去的历年的考试，它的重要程度呢是基本上一致的。当然呢，这个新的高考呢，由于有很多新的一些政策，就是考试的方式啊，以及计算分数啊，各方面有些新的变化，大家以平常心来看这个考试，不要过于紧张、过于焦虑，把更多的精力关注到过程，把一步步的过程把它做好，它自然有那个结果。考试当天呢，最好是能够提前一刻钟想一想，这个考试当中需要用些什么东西，要把它准备好。楚朝辉认为，居家考试不仅能降低考生传染风险，舒缓心理压力，也有利于考生养成自主学习习惯，应对后续考试。居家考试肯定第一个原因是当前的这个疫情呢，尽可能的减少相互之间的传染，主要第一个还是考虑这个安全的问题。对于考生来说，可能也有它的有利一面。原来可能在一个考场上考，大家可能还是有一些心理的压力，那么现在在家庭里的考，那么这个心理压力可能更小一点，对于有些学生来说，他能够发挥得更好一点。因为在家里是吧，他要自己规范自己，那么能够形成一个自我规范、自我约束，安排自己的考试，这个呢，可能对后面的自主的学习更有好处。那么，对后面的考试啊，应对呢，事实上，也是一个准备吧。楚朝辉建议，居家备考期间，家长要合理安排考生居家学习生活，营造良好的备考环境，同时要注意引导培养考生的学习自主性，不要过度干预。那么居家呢，老师就接触的少一点，能够给予的这种监督啊，相对更少一点，就需要学生呢有更高的自主性。所以对这些考生来说呢，我认为就是要做好一个自己的规划，就这一段时间到底怎么安排时间，怎么样自我约束，怎么样呢去实现自己想实现的目标，这是能不能有效的提高自己学业成绩的一个最关键。家长也不要过度紧张，孩子要在家里的学习啊，给他一个相对比较安静的这个时间和空间，让他能够自主的去做自己的事，不要过度的干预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